可能是我有疏忽的地方。那如果有对他们造成一些不舒服的感觉，我也在这边跟他们道歉。谐星一翔脸上难掩失落神情，原本他出动多名好友大阵仗唱歌跳舞，在捷运站跟柜姐女友拜拜求婚，女友感动含泪点头答应，没有想到女友家人却在脸书炮轰一翔。白白的哥哥在脸书上表示，有人想红想炒新闻，上次已经警告过他了，我爸妈说要是一翔敢再来我们家绝对轰他出去，而且结婚什么的绝对不出席也不出钱。白白的哥哥还说根本不会 care 他有没有钱，可是他完全就是一副没有肩膀没有担当的态度，家中两老当然不爽。字里行间透露着女友的家人根本对一翔很不满，但一翔喊冤说其实要求婚早跟女友的爸妈打过招呼，我们都很想要一起走下去，有先打过招呼的。其实他跟你讲的这个关系我也不是很清楚，会继续走下去，那只是说婚姻这件事刚刚有讲过，就是不是我们两个人的事，是两个家庭的事情。根据了解，女方家人不满一翔没有礼貌，付钱不大方，还住进女友的房子里，一点担当都没有，大动作求婚只是炒作。不过一翔说他是真心爱女友，会接受女方家人的意见，希望有一天可以用诚心感动他们，开心迎娶美娇娘回家。有可能不顾家长反对结婚？不会。记者黄英文、刘志展台北采访报道。